这个猫枕头舒不舒服呀，威廉？嗯，舒不舒服啊？舒服啊？舒服啊？Cookie 好像不太愿意让你当枕头呢。Cookie 啊，嘿嘿，哎咕，那么可爱呀，Cookie 啊，你是威廉的枕头吗？嗯，你是威廉的枕头吗？哦，是啊，嘿嘿。